我们这个就是玻璃抛光粉啊，也就是一般俗称的氧化式啊，它是专门在抛玻璃汽车的啊，高级的东西抛亮的啊，太阳的面板啊，有一些几乎都要那种玻璃抛光粉啊，我们一般俗称玻璃混啊，真正的学名叫做氧化式我们在用的时候都会有一瓶大瓶的啊，这个干粉它可以平常正常可以保存10年、20年、30年、40年，它是个稀有土你要用多少倒多少倒多少很简单，倒一半加一半的水，也只要加水就好，它稀释易溶剂就是加水，你的身体各方面都 OK 的，它是个安全的东西，没有毒性的东西，来，我们现在这就是已经压好的部分，这就是被压好的部分，这就是氧化式，它看起来土土的，它就是一种稀有土，刚刚跟你讲，跟各位报告过了，它是个稀有土，我们一样，我们拿这个玻璃抛光布，抛光布很简单，我们一样微湿，微湿之后我们就要这样，轻轻的把它淋上去，淋上去，看这边，这就是玻璃水垢，看清楚了，这是玻璃水垢，一样，你只要这样就好，这样带。大概这样抛干净的时候，我们现在已经要抛这样一块上面的不抛来做个比较很简单大家可以看得清楚玻璃有抛跟没抛实在差了很多你的行车方面行车方面的话，自然的你的玻璃不但是镜子，你的汽车玻璃各方面它都可以恢复到原来的透射性让你的行车安全下雨天的时候。你车上的油墨那些洗掉，你就不会看视线这么差让你的行车也安全，全居家安全都 OK 的所以这个玻璃抛，这叫做玻璃粉只要加上玻璃抛光手抹片它就可以达到这效果。这是我们发明的 DIY。好，感谢你，谢谢。